爆发作病毒。其实那个气体正保存着还没有结束，但是呢，我们刚按下了那个病已经爆发了。那个病毒是我们俗称的丧尸病毒。以科学的角度来讲的话，其实是疾病。这个病毒已经向这个城市扩散，请各位居民做好家里的准备，以免染上这个病毒。各位非常，真的是非常。